今天是雷品合集，经常给大家好物种草，但其实平时也踩了不少雷。第一个是促使我今天拍这个视频的超级雷的亚克力镜子。前几天不是开箱了这个镜子吗？没想到好多人跟我要链接，我后来撕开一看，天哪，这个是来搞笑的吗？完全是哈哈镜啊！照出来整个人是变形的，所以赶紧拍个视频提醒你们，千万不要买。其他的是我平时专门收集起来放一个箱子里，想专门跟你们分享这一期的。像这个拉蒜器，这个其实之前也说过，拉起来挺费力的，姜都拉不动，有很多卫生死角。那种电动的就省力很多，好冲洗也没有卫生死角。这个面包切片器可以根据自己需要的厚度切吐司，但它不是很稳，吐司放上去会移位，而且每切一片都要把这个刀放进去，前后对准，切了后然后再拿出来，再放进去，再这样切了后再前后对准，我觉得就好麻烦。其实我们自己家里的话，我觉得只要有一把好用的面包刀就可以了。很早以前还买过这个，但是应该是切的不是很好，所以被我嫌弃了。现在用的是这个贝印的，感觉挺好用的，也不贵。油刷这个用的人也挺多的，一开始我看着觉得好方便啊，但是买回来一用就感觉这个设计真的是有点尴尬。这个手柄里面是装油的，要用的时候就往锅里挤一点油，然后再这样抹开。到这里其实一切都挺好的，就是用完后这个刷子我是洗还是不洗呢？不洗我觉得这个刷头会藏污纳垢，洗的话这个手柄里又会还有油，所以用了一次我就放在这个箱子里了。我觉得还是用喷油壶比较方便一点。喷油壶这个有段时间也挺火的，所以我也买了个来试，还买过好几种喷油壶，都挺难用的。难用的点基本都是要么按压的地方难按，要么喷出来不是雾状的，要么这个喷嘴挂油。我用过最好用的喷油壶是这种瓶装的，这个也是一分价钱一分货。像这个贵一点的按压的地方就会很顺，这个便宜的就不是很好按。但这种用完就不能再往里加了，换算下来价格也比较高，所以我平时还是用这个比较多。这个喷油壶以前也跟大家推荐过，我这个用了快2年了，现在用着我觉得都还是很好的。要注意的就是按压的时候，这个位置要按到底，这样雾状效果才会更好。这个硅胶刷好像是这里太长了还是怎么回事，总之刷起来没有力道，不好用。这些都是赠品，都不好用。这个煮蛋器之前也挺火的，其实我觉得它本来的想法是很好的，可以做溏心蛋、金沙蛋、温泉蛋、蒸蛋羹，然后颜值也挺高，挺好看的。本来是觉得挺好的，但是就是它做的时候它没有定时，你都不知道大概需要多少时间。然后这几种蛋做好后你也要马上拿出来，不然就可能不是你想要的那种蛋了。还有一个是它这个锅盖是没有把手的，因为它的想法是可以直接这样拖上来嘛，但是这样提上来之后还是要把这个锅盖拿开的，所以我觉得实际用下来的话感觉还是会有点麻烦。这个也是赠品，这种其实蛮好用的，但就是感觉颜值不是很高，所以就这种手套也是赠品。这种布的我觉得不是很好用，因为很容易脏。我自己是用这种硅胶的，硅胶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防水嘛，如果稍微有一点脏了，直接水冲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种分纸类型的比我之前用的那种合在一起的要好用一些。这个日本的导热板买过来也要80多块钱了，但用一次它就变成了这样，而且我测试了一下，也比我平时用的这种要升温更慢。这种升温其实也比较慢，但后面降温也会慢一点。那我其实平时也不太喜欢用这种导热板，脏了也不好清洗。导汁棒这种拼接的，如果放洗碗机洗很容易进水，然后甩一甩还能甩出水来，想一下导的时候可能也会导出那些污水出来，所以导汁棒还是买这种一体的比较好。我觉得其实所有东西能买一体的就买一体的，拼接的总是会有一些卫生死角的。
带吸盘的洗碗海绵，看着感觉是挺好的。它这个可以吸在水槽边缘，然后平时用完这个海绵就可以放上去，省空间又利水。但是用了段时间，我发现这边被吸的那个位置会发霉，因为我的是白色石英石水槽，就特别明显。如果是不锈钢可能不会发霉，但实际肯定也是会比较滋生细菌的。我觉得还是放在四周通风的沥水架上沥水比较好。这个标签机很多年前买的，其实也不能算雷品，只能说是时代的进步吧。当时这种标签机已经算小了，买过来200多块钱吧，是要插电的，然后输入也比较麻烦，要在这里输字。现在这种标签机这么小一个，是无线的，而且更便宜了，才100块钱左右。这里打开，把那个标签装进去，这里按一下，跟手机连接，输入信息，打出来就可以了。真的是科技改变生活。洗碗海绵还踩了一个雷，就是宜家的这款，当时是看中它是白色的，然后颜色比较清爽吧，所以买了挺多的。后来一用发现它这个特别吸油，就脏了后很难再冲洗干净，可以说基本是一次性的。这个蜂蜡保鲜布，它大概的原理是在一块有机棉布上涂上一层蜂蜡，可以直接包在碗上面压一压定型，也可以直接包水果蔬菜，就是当保鲜膜用的。好处是可以反复清洗使用，比较环保，样式上也比较田园。然后我就觉得挺有意思的，就买了。但不知道是不是我买的这家有问题，真的太粘手了。卖家说用着用着就好了，可是我真的是一次都用不下手。想想如果从环保角度考虑的话，这种保鲜盒不是更环保吗？使用次数还更多。这种应该也是赠品吧，我都忘记是买的还是赠品，总之不怎么防烫嘛。这个很薄，还是那种防烫手套比较好用。这个是放在雪平锅上面沥油的，但是真的是太小了，放不了多少东西的，所以也是没什么用。这种模具不知道大家以前有没有买过，就把它放在锅里，然后打鸡蛋，比如说做心形鸡蛋这种。但是一般那个锅它是会变形的，鸡蛋打下去之后会顺着底下流出来，所以基本就很难真的按照这个形状给打出来。我现在是用这种硅胶模具还有烘焙模具，直接放烤箱里烤，这样既可以烤出这种形状来，又可以不用开火。这个牙签盒，这里本来是有一个硅胶的，但是不知道我们哪里去了，掉了。看着不是也蛮可爱的吗？它的问题就是像倒牙签的时候，它这个盖子是会掉的，你只能这样按着倒，这样就挺麻烦的，所以也把它给淘汰了。这种海绵杯刷应该可能也是赠品吧，因为这种材质它太软了，就不是很好刷。我觉得如果要买的话，还是买这种就比较硬一点的这种材质，刷起来会更加有力道一点。这是冰箱收纳这种调料的，但是它这个口吧很有限制性，基本上只有这种形状的可以放，而且放在这里之后，我觉得更占空间了，觉得这个还是很鸡肋的。我现在是用那种夹子把它夹住的，我觉得更方便更省空间一点。这个虾开背和挑虾线的视频看着好像特别好用，但是买过来之后真的一次都没有开成功后，现在是用来开快递的，开快递真的是很好用。这个是刮葱丝的，但是必须要压得很紧很用力才能刮开，所以这个我就没有用了。还有这个主要是刮大葱那种，小葱也不是很好刮的。刮小葱我之前是用这种的，但这种就是它这个材质是铝，很容易氧化腐蚀，所以我后来就换成了这种材质会好一点，也不容易伤到手，但是也是需要比较硬挺一点的葱才好弄的，那种软塌塌的葱它是不行的。这个也是防烫夹，我觉得用硅胶手套会更灵活一点，所以这些都不要了。还有这种保鲜膜切割器，它是带吸盘的，可以吸在像冰箱啊这些上面，但是完全吸不住，所以我平时就是这样放着用的。而且这种它对保鲜膜的大小是有点要求的，太大的那种保鲜膜也放不进去，而且价格也不便宜。其实直接买这种就可以了，它是自带这个切割条的，然后这样一盒保鲜膜也不贵，一共有100米，可以用很久很久了。还有这是我老公买的打卡的东西，这里面是可以改项目的，但我觉得如果要打卡的话，手机上也可以打，
就没必要专门搞这么一个东西。好了，那这些供大家参考，那今天就先这样，拜拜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厨房好物，都是一些我用过觉得确实比较好用的东西。第一个是这个搪瓷烤盘，其实我有很多搪瓷类的东西，像这几个全部都是。今天推荐这个是因为它比较多功能一点，因为它带了一个这个不锈钢的网格，所以它可以沥水，可以沥水当水果盘、蔬菜盘，也可以在油炸的时候用来沥油。拿掉这个后，可以做保鲜盒，可以当烤盘，它可以进烤箱，除了微波炉以外，其他地方都是可以的，洗碗机什么的都可以。还有一个大的这个也是可以配这个不锈钢的沥网，也可以做烤盘。还有我有时候拿它来洗黄瓜，因为这个是长条的，可以放黄瓜进去，普通的那个放不进。然后这两种规格呢，我会比较推荐这个小一点的觉得更实用一点，可以当那个配菜盘。然后大家在买的时候，如果有这个可以选的话最好，如果是常用的话，可以选这个作为盖子，因为这种塑料的盖子使用多了之后，它这边会很容易断，因为我之前那一个就断过。第二个是这个榨汁杯，真的建议你们人手一个，如果喜欢喝果汁的话，真的很方便。这个是无线的，充一次电可以打几十次，打草莓、香蕉、芒果这类软质水果特别方便，硬质水果的话可能要切的稍微小一点。打好后拿掉上面这个电机就可以，下面这个就可以当杯子用，然后这个杯子也特别轻巧，样子也挺好看的，随手一拿就可以出门，所以我就觉得特别方便。然后它这个充电底座也很小，可以车载充，也可以充电宝充，特别方便。我这里还有一个小米的，它们功能是差不多的啊。小米的话，它就是没有充电底座，然后它价格便宜一点，但是呢，它这个整体会比这个重一点。这个调料瓶你们应该也很熟悉了，实际它是油瓶，我把它装生抽和料酒了，用过的应该都觉得好用吧。以前给大家推荐过，它不挂油，然后可以重力倾倒。瓶身是这种窄窄的，比较好拿取，容量也很合适，是500毫升的，是我觉得目前市面上最合适的调料瓶。虽然价格有点小贵啊，但这种是一次性消费，我觉得是值得的，而且你每天都要用，买一个顺手的会舒服一点。然后可能会有人问，为什么要把调料换瓶子？这可能每个人的使用习惯不同，我觉得换了后视觉会比较干净利落一点，倒起来也更好控制用量。然后这个调料收纳架也特别好，我第一眼看到的时候就在想，居然有这么好的东西，我竟然才发现。这里可以放一些粉末类的东西，也可以放比如说茴香啊、桂皮啊、辣椒干啊那些东西。我这边还有几个没贴好，因为我可能还要再调整这里面的东西。这个也是已经用了大半年了，但是依然觉得很好，因为它特别隐形，就像跟橱柜合为一体的，然后拿起来也特别方便。我是放在这个炒菜区，拿起来比较方便，然后收上去之后呢，也不容易沾油。沾油也是沾这些比较光滑的表面啊，一擦就擦干净了，用了大半年了，也没有什么沾油的迹象。它是这样的，一边是挂在这个柜门的门缝里，然后那边呢是粘在那个柜门上面的，所以正确安装应该是不会掉的。继续来说这个调料区啊，这个蚝油瓶呢挤蚝油很方便，然后它也可以这样倒扣，平时放的时候可以这样倒扣放。其实它挤蜂蜜沙拉之类的酱料类也都很方便，唯一缺点就是它是塑料的，如果介意的话可以考虑这种。这个是陶瓷瓶的，它主要的用途就是装蜂蜜的，它可以切蜂蜜切的比较干净利落。但是如果碰到流动性不是很好的蜂蜜，就可能需要倒久一点才能倒出来。但是我试了用这个装蚝油是不太方便的，装蚝油的话我觉得还是那个最方便。以前我也有试过那种放在蚝油瓶上面那种挤挤的那种泵，但是我觉得不太方便。然后是这个喷油壶，这个是有什么荷兰专利的，我之前也买过国产的，但是一点都不好用。
然后我这个是塑料材质的啊，它也有玻璃材质可以选。我是出于怕玻璃的容易碎，所以选的塑料的。这个砧板也很不错，我以前的木砧板稍不注意边角就会发霉，换了这个用了挺久了，我用完也只是湿的晾在那里，从来不擦干的，但是一点发霉迹象都没有。所以我又入手了一块不一样图案的，也推荐给你们。这两个牌子都是一样的，都是泰国的，然后收到的感觉是表面是比较光滑的。这个原来这个好像是更光滑一点，然后这个呢，这个我还没用过，这个呢，用完上面是会留那种刀痕的，像这个地方应该还有点看得出来，但是用油保养过之后，会这些刀痕会重新变深色，就没那么明显了。然后这个量杯也有很多人问，这个是一套量杯，我买它主要因为它是套装的，可以叠放，这样收纳起来比较方便。然后这个材质也可以直接放微波炉，直接热牛奶之类的。这几个容量分别是500毫升、1升、1.5升，然后比较常用的是这两个小一点的，大的这个可以调面糊，还有打发蛋清什么的。这个最大的缺点还是太重了，就是因为它的玻璃比较厚实，拿起来会比较重一点，其他都还挺好的。接下来是这个4分格的保鲜盒，我自己有5、6、7个吧，我觉得特别方便。就有时候我们家里菜买多啦，或者你一次葱花这种切多啦，洋葱啊，青椒、红椒这种切多啦，或者肉末打多啦，就可以一格一个一个这样分开。你下次拿出来用的时候，就可以不用再去切啊、洗啊，就直接可以煮了。然后它这个盖子是软盖，这样开合特别方便。然后下面这个是可以放洗碗机的，这个不行，这个是会变形的。像我这个就是肉吃不完，我就把它冻起来了。然后下次这里也不需要包什么东西，下次拿的时候这样揉一揉，然后你就可以这样很快拿出来了，特别方便。这个压泥神器我很喜欢，它在压香蕉泥、土豆泥的时候很好用，但是呢，它有一个很大的缺点，就是功能比较单一，它就只能压泥，然后价格有一点贵，所以这个就看大家自己的选择了。它不像调料瓶啊，还有调料收纳盒那样，我们每天都要用，贵一点也没关系。这个的话就使用频率会比较低一点。我这个从去年就有了，但是呢我没用过几次，对我来说就基本上就是纯收藏的意义。但如果你家特别喜欢吃需要压泥类的东西，那这个还是挺值得拥有的。然后这个都是可以放洗碗机洗的。这个冰箱除臭剂相信大家不陌生，我有2个，还有一个是这个牌子的，但是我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我发现这个更好用一点，因为它充一次电可以用10多天甚至1个月的样子，用它的省电模式啊，但是这个充一次电只能用个2、3天、3、4天的样子。不过我这个是放鞋柜用的，放鞋柜之后发现它确实可以有效除臭。最后呢是这个导热板，导热板感兴趣的朋友也挺多的，它是一个让人喜欢又让人讨厌的东西。让人讨厌是它有些东西滴下去不好清洗，像水啊什么的滴上去都不好清洗。它主要就是作为一个代罪羔羊的一个角色，保护我们心爱的锅的锅底不受伤害，但是呢会损耗一定的热量，也就是说比较费煤气，然后可能导热会慢一点。如果你想用它来爆炒的话，可能会有一点急，但是呢如果用它来慢炖，我觉得就可以接受。像我平时一般都是放在珐琅锅下面用的，因为珐琅锅一般只要用小火就可以，用这个的话我觉得可以接受。好了，今天暂时整理出来这些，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吧，拜拜。